是爱，是不计较条件。谁又可清楚看见？始终不说话，尽管讲出不快吧，是与期盼有落差，请不必惊怕，我仍然会冷静聆听，仍然紧守于身边，紧守于身边，与你进退也共鸣，与你进退也共鸣，时日会蔓延再蔓延，某些不可改变的改变，如一些不要发现的发现，就这么放大了缺点，来让我问谁可决定那些东西叫做完美之线，我只懂得爱你在每天。当潮流我心思，化妆不播可惜系列吗？对，冷死了外面。谁又可清楚看见？美难免总有些缺陷，若果不甘心去问，你这里很热，我冷死了。我多少跟你讲，我为什么冷？我气吐了，我今天。何妨与你又重温？这一撮头发好怪啊！仍然我说我庆幸，你永远胜过别人。期待你没完爱没完，放开不必打算的打算，做一些可以约定的。约定就抱紧以后每一天，其实你定然都发现我有很多未达完美事情，我只懂得在努力每天。当潮流爱心鲜，当旁人爱标签，恨得伴着你我是我心的自愿。怎么了怎么了？哎呦，烦死了，我这个弹幕打不开，我只能开网页弹幕。因世上的挚爱是不计较条件，谁又可清楚看见？当潮流爱心鲜，当旁人爱标签，恨得伴着你我。我弹幕打不开，小葫芦弹幕助手打不开，我只能看网络弹幕，不是不是，网页弹幕，网页弹幕。走走走走走，网页弹幕只能看一点点儿，咋回事儿呢？我仍然会冷静聆听，仍然会冷静聆听，仍然紧守于身边，仍然紧守于身边。这么晚开播，懂的都懂啊，当然是化了妆，别浪费了，不然不是白化。哎，当然是化了妆，别浪费了。让我
问谁可决定，那些东西叫做完美之线，我只懂得再努力，每天当前恋爱心思，当旁人爱标签，行得伴着你我是和生的自然，当闲言再沾酸，给他妒忌多点，任世上的挚爱是不计较条件，谁又可清楚看见。他不提醒点嘞，没人，没有人爱我，太冷了。我在纠结我要不要吃夜宵。若果不甘心去问，问到最美叫内心，也出出你狠。何妨与你又重温？仍然我说我庆幸，你永远胜过别人。哟，宝子哥来了！哟，宝子哥跟小叶子怎么一起来的？这两个人，对呀，两个人是怎么收到消息一起来的？组团的。我都以为你今天不播，我今天是不播啊，但是我化了妆，今天啊出去跟朋友吃饭，化了妆，不要浪费，不要浪费啊，不要浪费。以为只看小说就能看到爱的颜色，这算是什么生活？我们留在自己的沙漠，开始缓步收拾，等待时间流过。如果你像天气，总对我不冷也不热，我不能选择沉默。今天播到几点？也就一个小时吧。我记得那个小葫芦弹幕的昨天开宝皇专场，宝皇错过了，确实。听说昨天宝皇在那个啊。懂的懂懂，他在那个帽子好看。你们之前不是说这个帽子不好看吗？这就是之前的那个画家帽啊，画家帽还可以吧？你们心有灵犀一起来，哼，懂的都懂。你昨天干什么去了？懂的都懂。不是贝雷吗？这是画家吗？这是画家，我是画家，我就是大画家。哟，欢迎本直播间的第三个 VIP 棋子哥，谢谢宝子哥的表白去了吧？昨天应该是去哪儿表白了？谢谢宝皇的火箭，宝皇，昨天有人举报你说你在那个，所以是真的吗，宝皇？昨天有同学举报你，谢谢宝皇的火箭。你像天气，总对我不冷也不热，我不能选择沉默。爱情只是个泡沫，脆弱的一触即破。你要好好把握，错过。我们都有过错，装在不的角落，还要再奢求什么？直到一天，遗憾开出它的花朵，谁都会明白。那个呀，就是那个呀，在颜值区那个。上天都有过错，
挣扎悲欢离合，要我们承担结果，每一个人是另一个人的青涩。曾经听过过交易，我跟你们讲，我要来抱怨了。你知道我今天干什么了吗？我气吐了。我刚才去做了一个，哎呀，就是那个呀。好吧，是造谣是吧？那算了。谢谢宝子哥的火箭，谢谢小子哥的小子哥，谢叶子哥，谢谢叶子哥的车队，谢谢叶子哥的车队。我刚刚去做了，我一直心心念念的，因为我正好在那个外滩吃饭，然后刚去做了心心念念的那个观光车，就是双层巴士，就是上面是那个镂空的，不是，上面是敞篷的那个观光巴士，上海的。一塌糊涂，真的一塌糊涂啊！我在上面，我跟你讲啊，那个车开35分钟，大概开要开35分钟，然后去从外滩去人民广场，去南京路，去那个城隍庙，听起来挺有意思的啊，听起来挺有意思的，太傻逼了。太坑了吧，太坑了，这简直就是坑游客，这太二了。在菲菲的鱼吧，这两天在菲菲的鱼吧发的文算是表白吗？我下播了去看看你发的啊。谢谢露露的飞机，谢谢露露酱的飞机，谢谢露露，谢谢露露的飞机是牌子，谢谢露露的飞机是牌子。我跟你讲，那个观光车简直就是骗游客的，50块钱一个人，在上面坐35分钟吃尾气。体验上海的堵车，加吃尾气，加吃尾气，加吹风，加吃尾气，加考察上海的老旧小区，加吃尾气，加吃尾气，加堵车，再加吃尾气，然后吃风，喝西北风。如果大家有机会来上，不是有，如果大家来上海旅游的话，千万不要去做那个。为什么别人送飞机是这种待遇，你也是啊，千万不要去做那个，这太傻逼了。我只坐了5分钟，我就想下车了，但是我下不去，他不停，他要让我一直吃风，吃半个多小时的风，我在吹得冷死。所以你为什么要去做？因为我好奇啊，我没有坐过啊，双层巴士听起来就很有意思呢。让我看看上海的夜景，结果上海的夜景一塌糊涂。我是上海的，然后后面游客都在说是什么上海的夜景就这，上海的夜景真不怎么样。这还真不是上海的夜景真不怎么样的原因哈。是他去错地方，而且这个巴士什么都看不到，只能吸尾气看高架。高架有什么好看的？高架我都每天坐车看着都要吐了，你竟然给我看高架。我真的在上面冷死了，我真的很生气啊，我现在主播怒气值拉满了100%。真的是吃尾气啊，我从来没有觉得上海的空气这么差过，自从坐了这个观光巴士，上海的空气也太差了。谢谢爆米花的迎春飞机，谢谢爆米花幸福券抽中的迎春飞机，谢谢爆米花的绿绿飞机，爱您。哎呀，我真的气吐了。而且我推荐大家如果来上海旅游的话啊，外滩可以去一下，
然后你们要去那种，我都忘了上海有人民广场了，要不是这一次坐那种观光巴士路过人民广场，我都忘了人民广场这个地方了。不要去人民广场啊，本地人不去人民广场的。人民广场是二十年前流行的地方，人民广场和南京路专门是游客去的地方，不要去。你们去淮海路，去淮海路，去静安嘉里中心。淮海路比南京路洋气很多，建议去淮海路外滩去一下就行了，可以看一眼，还是可以看一眼的。你也千万别去南京路，然后那个公共巴士还路过了南京路。天哪，南京路怎么还会有这么多人？南京路怎么会有这么多人？Unbelievable， 别去南京路，那是专门给游客坐的地方。等你要体验上海，就去淮海路吧。现在也没什么人去新天地了，年轻人都不去新天地了。淮海路好一点，洋气一点。他怎么能这么坑游客呢？那个观光巴士简直就是坑人的一个东西。就是让邀请大家来吸尾气，根本就没有风景看的，根本就没有风景看的，路过的就是马路高架，路过高架一点风景都没有的。去城隍庙，城隍庙都已经全都关灯了。哎，我真的气吐了，太让我失望了。我真的很早就想坐这个观光巴士了，太生气了我。啊、哦，怒气和电量搞混了，帮我修一下。这要冷死我了，我就穿了一件毛衣，真的是很生气。本来不冷的，就是吹风吹的冷死了，走路根本就不冷的。我好气啊，关键还不让我下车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大概已经坐了半个小时，因为太堵。然后我就要求，我就下，就是因为大家都坐在第二层嘛，都坐在那个高的一层嘛，然后下面那一层没有人嘛，不吹风的那一层没有人，我就灵机一动，我就下去了。我就问他停不停车的，他说不停。好，不停，那我就坐在下面，我就不用吸尾气了呀，我就不用吸尾气和吹风了呀，我就当我在坐公交车呀。然后我就在一楼，结果一群人跟着我下来了，我下来了之后，一群人跟着我下来，大概有十个人跟着我下来了。然后那个人就开车门了，他就放我们下去了，然后我就赶紧逃跑。就是这么多人啊，这么多游客都要逃跑啊，这说明这是一件多么坑人的一件事情啊。真的是坑啊，这太丢上海的脸了，这个什么观光巴士一塌糊涂啊，大家都一起逃跑，真的是逃跑。就是看大家看到开门第一件事情就是冲下去。哎呀，我到现在还冷。看来平时还要多出去走走，你看这不出去走了一下，这不就有话题了吗？好了，没话题了，明天就开始干瞪眼，话题已经讲完了。真的太臭了，那尾气！我从来没有觉得上海的空气会这么差。哇，我还以为那种长得高的人吸到的空气会好一点，没想到长得高的人的空气更浑浊啊。
真的耶，我一直以为那种什么1米9啊2米的人可能吸到的空气比我们干净一点，没想到更浑浊了。真的真的，小叶您多高啊，你打什么问号，您很高吗？你讲的太快了，你要跟驼子学一下，他讲的话就会讲一个小时。真的、啊、那是怎么讲，那我好下次学会了，下次学会了，我学会了，下次一件事情我就讲4个小时，讲两句话唱一会儿歌，再讲两句再唱一会儿，吊大家的胃口。我没有添油加醋，我一点都没有添油加醋，我跟你讲，我一点都没有添油加醋，真情实感，气死了。我不是那种添油加醋的人，如果是小洛讲这件事情的话，他可能会说我在观光巴士上吃了好几个蚊子吃进去了啊，你知道那些风啊，我这个我为了挡那些风，我把蚊子吃进去了，我还吃了小蜜蜂进去，都把我遮肿了，然后我就去了医院。怎么了西子宝宝，怎么了西子宝宝，我前面讲的都是真情实感，你说不懂就问，为什么主播最近2个月不当懒狗了呢？我什么时候不当懒狗了？我只是正好化妆了，别浪费这个妆嘛，把那个化妆品钱赚回来。谢谢爆米花的2个羽毛，谢谢爆米花的2个鸡毛，谢谢爆米花的彩虹汽车，谢谢爆米花的彩虹汽车。我不能选择寂寞，错过我们都有过错，闯进负的角落，还要再奢求什么，好冷啊，一天遗憾开出它的花朵，谁都会明白从前才是最快乐，错过上天都有过错，创造悲欢就已很值得，错过上天都有过错，创造悲欢离合，要我们承担结果，每一个人是另一个人的景色，在寂寞的时候什么比爱更赤裸，在寂寞的时候什么比爱更赤裸裸，哎呀好烫啊，什么玩意儿，那么喝水了怎么烫，烦死了。
冷死了，冷死了。颜色这算是什么生活，我们留在自己的沙漠，开始魂不守舍，等待时间流过。如果你像天气总对我不理，看一下这个歌榜放在吧。嗯，我都看不到那个弹幕，烦死了，我只能看网页弹幕。我看一下放在哪儿呢，这个网页弹幕。以为只看小说就能看到爱的颜色，这算是什么生活，我们留在自己的沙漠，开始魂不守舍，等待时间流过。如果你像天气总对我不冷也不热，我不能选择沉默，爱情只是个泡沫，脆弱的一触即破，你要好好把握。错过，我们都有过错，在幸福的角落还要再奢求什么，直到一天遗憾开出它的花朵，谁都会明白从前才是最快乐。错过，上天都有过错，创造悲欢离合要我们承担结果，每一个人是另一个人的景色，在寂寞的时候什么比爱更赤裸。晚上好冷啊，我声音都被冷到了。如果你像天气总对我不冷也不热，我不能选择沉默，爱情只是个泡沫，脆弱的一触即破，你要好好把握。错过，我们都有过错，在幸福的角落还要再奢求什么，直到一天遗憾开出它的花朵，谁都会明白从前才是最快乐。错过，上天都有过错，创造悲欢离合要我们承担结果，每一个人是另一个人的景色，创造悲欢离合要我们承担结果，每一个人是另一个人的景色，在寂寞的时候什么比爱更赤裸裸，在寂寞的时候什么比爱更赤裸裸。错过，上天都有过错，创造悲欢离合要我们承担结果，
再去穿件衣服啊，太冷了。好吧。以为只看天气就能看到爱的颜色。哇，性感的小鸡腿。这就是传说中的大条件啊，新学的，试一下，我可能不是很熟。嗯，只能看网页弹幕，只能看一点儿，网页弹幕只能看几个这样子。你何以始终不说话？尽管工作不快吧。你爸爸，都是你父亲。
总有些巨寒，若果不甘心泪漫，闻到最美叫离心，也装出泪痕。笑，何妨与你又重温，然而我算爱庆幸，你永胜过别人。莫愿爱没完，放开不必打算的打算，做那些可以约定的约定，做抱紧以后每一天。其实你竟然都发现，我有很多未达完美事情，我只懂得再努力。是不是还要升啊？但这个是不是还要升调？感觉这个升了四个也好低呀、啊。啊，陈奕迅的歌是真的，主歌部分是真的低呀、啊。谢小叶的春之旅行，谢谢小叶的春之旅行。再升一个，再可以升试试。可是这已经伴奏已经变形了，已经升到变形。你看啊，这个已经升四个了，升五个主歌其实也还是挺低的。谢小叶的村子旅行啊。始终不说话，尽管讲出不快吧，事与计盼有落差，请不必惊怕。我仍然会冷静聆听，仍然感受与身边，与你真体也共鸣，时又会蔓延再蔓延。某些不可改变的改变，如一些不要发现的发现，就这么放大了缺点。来日我问谁可决定，那些东西叫做完美之线，我只懂得爱你在每天。当潮流爱心声，当旁人再自算，给他妒忌多点，因世上的挚爱是不计较条件，谁又可清楚看见？好吧，那下次就升五个 key 唱吧，这个升五个，加五加五。其实你定然都发现，我要不要吃外卖了？我要不要吃夜宵了？我纠结一下。哎，怎么还这么烫呢？你每天都吃外卖呀、啊、飞，我妈不在家就吃外卖呀、啊、妈子不在家就吃外卖呀、啊、妈子不在家
始终不说话，尽管讲出不快吧，太烫了。是与期盼有落差，请不必惊怕。我仍然会冷静聆听。这首歌好好听哦，无条件，就是可以那种单曲循环的那种歌，嗯。我这个公主切真的实在是太丑了，我这已经无话可说了，所以我都把它扎起来了，太傻了，那看起来像250，我怎么出门，所以要把它扎起来，这样还成熟一点，这样还有一点有一点。当前流爱心声，当旁人爱表示，恨得伴着你我，不是像，太傻了，太傻了，一塌糊涂。当闲言再沾湿，给他妒忌多点，因世上的挚爱，是不计较条件。谁又可清楚看见？你们有想听的歌吗？难免总有些缺憾，若果不甘心去问，问到最尾叫内心也长出裂痕。笑，何妨与你又重温，仍然我说我庆幸，你永远度过人间不。这首我刚才唱过嘞，拉一下回放吧。不喜欢唱《路过人间》，太高了。千玺，五个苦。千玺，富士山下，雨爱，嘿。当潮流爱心声，当旁人爱标签，这个也要升四个，对对对对，男生的歌。我要把你揉进我怀里，把你坐进我梦里。
专辑岛屿，在每个一切的清晨里面失去。明天生动而具体，有接近有意的你，一念你心就分崩离析。你是我最盛大的飞行。总是万物生长的名利，我的你如此清丽。谢谢小叶的两个春风火箭，谢谢小叶的两个绿子弹头，绿子弹绿绿头绿子弹头。小叶的两个栗子弹头，刚飘屏最爱两个字，我就猜出了，我就猜出是谁了。总是万物生长的名利，富士山下，我唱的不太好啊。怎么了？有什么问题吗？我说的话听过任我行吗？没有。难留一片似雪花，饮一滴你冻吗？这风浪我跟你无道有跟花，连掉了这也不怕，怎么始终牵挂？苦心酸中跟天生车你回家，来留我送花，伤口应有结疤，花粉好爱心里繁藏再害怕，离人你非我不嫁，彼此总被腐化，一生一世等一天需要代价，谁都只得我松手，靠拥抱亦难人你拥有，要拥有必先懂失去怎接受，情缘在酸露流油，为何为考试泪流，谁能凭爱意要富士心事有，何不把悲哀感过，假设是来自你虚构，试管里找不到它已满暗谋，前尘硬化总石头，随缘地抛下便逃走，我绝不罕有，往街里要过一周，我便化乌有，前人者不要说穿，只敢负你发短，这种知道可会令你甘心酸，留在你这里嘴软，应该怎么拒绝，怎么可以装束永忍痛划算，人活到几岁算短，失恋自由更短，归家需要积累流水难预算，忘掉我跟你恩怨，因花谢了记住，东京之路被一世遥远，谁都只得我双手，靠拥抱亦难人你拥有，要拥有必先懂失去怎接受，情缘在雪落流油，为何为可是泪流，谁能凭爱意要富士心事有，何不把悲哀干过，假设是来是你虚构，试管里找不到他已满暗谋，前尘硬化总石头，随缘地抛下便逃走，我绝不罕有，往街里要过一周，我便否有，都只得我双手，靠拥抱亦难人你拥有，要拥有必先懂失去怎接受，
情愿作雪路流游，为何为何是泪流，谁能凭爱意要富士心自由，何不把悲哀干过，假设是来是你去救，试管里找不到太阳满眼眸，前尘眼花怎熟透，随便地抛下便逃走，容易受伤的女人，菲菲，菲菲不是容易受伤的女人。吴哥哭，呜呜，谁在哭啊？若飞呀、啊，那没事了，不唱。谢大木组啊！人面金碎，只表面对照，连自己一
时针你可不可一生渺渺，时间时针时时在时机时机，这个是怎么读啊？记记记记的粤语是什么啊？时机时间时机时在时针时机时间，在时间里，在时间里，计时计时计时计你。是我心的自然，浑然在心酸，给他妒忌多点，因世上的挚爱是不计较条件。十一点半下吧。潮流在发现，当旁人爱标签，幸得伴着你我是窝心的自然。这怎么单曲循环了？吃小烧。下了吧，明天还要直播呢，估计明天状态就不行了。当潮流爱心鲜，当旁人爱标签，恨得伴着你我是窝心的自然。唱一首吧，再唱一首就下了。就有人会爱你，这乐观的说辞，幸福的样子，我感觉好真实，找不到形容词。沉默在掩饰，快泛滥的激情，只剩下语助词。有一种踏实，是你口中喊我名字，落叶的位置。谱出一首诗，时间在消失，我们的故事开始。这是第一次，让我见识爱情可以慷慨又自私。你是我的关键词。不太确定，爱最好的方式是动词或名词。
送你最沉默的感情，却又忘词。聚散总有时，而夜雨渐远时，我不怕潜台词。有一种踏实，是你心中有我名字。落叶的位置，谱出一首诗。时间在消失，我们的故事开始。这是第一次，让我见识爱情可以慷慨又自私。你是我的关键词，你藏在歌词代表的意思，是专有名词。落叶的位置，谱出一首诗。我们的故事才正要开始，这是第一次爱一个人，爱得如此慷慨又自私。你是我的关键词。我之前唱什么调的，这个调也感觉怪怪的。落叶的慰藉，谱出一首诗。那就拜拜了，拜拜了，拜拜了，拜拜了。落叶的慰藉，谱出一首诗。时间最消失，我们的故事。明天见，拜拜，晚安。晚安，晚安，啊，冒个泡。晚安，晚安，好好好，拜拜，充电了，拜拜拜拜，谢谢弹幕组，谢谢弹幕组，啵啵。